左边这么操作的话，明显声音要大很多。昨天有个客户给我发消息，同时也发来一段视频，他说他的车子在正常的路面行驶的时候听到叽叽的叫声，到底什么原因呢？今天他来了，这是一辆2011年的老款宝马，它目前行驶的公里数是195000。找我们试车去。试车的时候，我们明显能听到客户反映的现象，就是叽叽的叫声。然后再过不平的路面，这种叫声还会发生变化，到底什么原因呢？所以我们可以看这个异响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右边，有声音但是不明显。我们再看一下左边，左边这么操作的话，明显声音要大很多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悬架，声音是从左前的悬架发出来的，到底是主机还是悬架呢？现在我们拆下来看一下。罪魁祸首我们已经找到了，就是减震器上边的顶胶，顶胶的这个橡胶架已经出现了老化，就发出了吱吱的叫声。所以当车辆在10万公里以后，很多橡胶架都会老化，发出吱吱的叫声，你知道了吗？